我们现在还能接收到来自航海者1号的信号吗？这个在47年前就出发，如今已飘至星际深处的小小探测器，是否还能回应地球发出的呼唤？这是无数天文爱好者、科学家甚至普通人心中的疑问。一份跨越光年的通信是否还没有断线？作为人类历史上服役时间最长、最遥远的太空探测器，航海者1号的通讯其实早已不是理所当然的事情。它的信号曾多次中断，每一次恢复都靠的是精密的计算和一点运气。而未来任何一次电波的停顿，都可能是我们与它的永别。试图与一个身处太阳系边缘以外，目前距离约251.8亿公里之外的金属盒子通信，这早已不是一般工程能应对的难题。在如此广袤、充满高能辐射和未知物理环境的宇宙空间中，每一条信号的发送和接收，都是一场人类与物理极限的对抗。航海者1号与他的双胞胎兄弟航海者2号早已超越了机器的范畴，他们像2位坚韧的星际使者，承载着人类最初的好奇与希望，在浩瀚的宇宙中沉默前行。如今他们所传回的每一份数据都成了无法估价的瑰宝，他们发回来的每一条数据流，就像是一封来自宇宙边缘的信，里面记录着太阳风的余波、星际磁场的波动、银河系深处的辐射强度，以及那些我们从未真正理解的太空缝隙中的物理特性。这种微弱却奇迹般持续的联系，就像是一根几乎看不见的细线，把我们与这个地球最远的探测器，也是最忠实的太空信使连接在一起。它在星际的寒冷与沉寂中带我们观看，带我们聆听，带我们延伸触角。2012年，航海者1号完成了一项被称为登月之后最伟大的里程碑，它穿越了日球层边界，正式进入了星际空间。那一刻，它成为第一个离开太阳影响圈的人类造物，标志着人类文明第一次真正走出了自己的天体领地。航海者号成功穿越到日球层的顶端，这是太阳磁场和带电粒子气泡的最外边界。这不仅是工程奇迹的展现，更是人类探索未知的初心凝聚。能让一台1970年代的探测器飞行这么久、这么远，本身就是对技术与毅力的极致赞歌。所谓日光层，是由太阳源源不断喷射出的高能带电粒子与磁场所形成的一种庞大而无形的保护罩，它像一个看不见的泡泡，包裹并保护着整个太阳系免受银河系外辐射的冲击。只要航海者号仍处在这个被太阳风包围的区域内，周围的空间环境就会被太阳活动深刻影响。这些变化也直接体现在它传回的数据里，而这些数据正是帕萨迪纳 NASA 控制中心每天持续监听与分析的核心内容，47年来从未中断。当航海者号逐步驶入星际空间，离开了太阳风主导的地带，它所搭载的科学仪器开始记录到前所未有的数据。这些变化不仅明显，更代表着探测器真正进入了一个崭新的物理世界，那是我们过去只能靠理论揣测的领域。我们看到一个清晰的趋势，随着航海者远离太阳，太阳风的影响迅速衰减，几乎难以探测，取而代之的是越来越多来自银河系甚至更远天体的高能粒子。这些宇宙辐射开始主导环境，揭示了一个完全不同的能量场。大量涌现的星际粒子数量之庞大，分布之奇异，能量之高超出预期，让科学家们惊呼连连。这些粒子的存在与动态变化，甚至可能重写我们对星际空间结构的理解。而全球成千上万的天文爱好者和研究者每天都在守望，希望这2位高龄但仍在服役的宇宙老兵能带来下一个颠覆性的发现。当航海者进入星际介质，也就是日光层之外，真正的宇宙深处，通信的难度也随之激增，辐射更强，干扰更多，信号衰减更剧烈，任何一次数据的传输都像是一场穿越时空风暴的冒险。如今，航海者1号早已远离了太阳系的保护壳，身处一个没有磁场屏障、宇宙辐射强度倍增的区域，地球与它之间横亘着近200亿公里的虚空。在这样的背景下，任何一次信号往返都成了充满不确定因素的科技赌博。现在，
每当航海者1号向地球发送一条数据，它必须穿越约24小时的时空鸿沟。这不是普通意义上的延迟，而是一种跨越整整2天通信周期的等待。一个指令下达，反馈回来就已接近2天过去了。这是物理上的遥远，也是信息交流上的极限挑战。在帕萨迪纳，在世界各地，每天都有科学家、工程师和爱好者守在屏幕前，翘首期盼着那一组新的数值，一段新的曲线。那是从未有人涉足过的宇宙区域传来的第一手信息，就像打开未知世界的瓶中信。那些看似简单的数字，其实代表着独一无二的科学资产，它们每一个都是无价之宝，是航海者在漫长旅途中收集到的星际情报，是人类对宇宙边界认知的一小步，却是文明进步的一大步。航海者号如今在星际空间中依然保持通信，这不仅仅是科技进步的体现，更是多代工程师严谨精神的结晶。从最初的系统设计到每一次的软件更新，每一层协议，每一道检验流程，都是为了确保这台上世纪70年代的探测器能在50年后依然与地球保持对话。而支撑这一奇迹的背后，是 NASA 深空网络，那个将地球与宇宙深处连接起来的隐形桥梁。能让一台旧时代的探测器在目前250多亿公里之外持续发回数据，本身就是一项工程的奇迹。这不只是天线对准的艺术，更是通信科学、电子工程、能源管理，甚至航天心理学的完美交汇。一台70年代的设备竟能在21世纪的信息洪流中稳定发生，其背后的技术水平堪称跨越世纪的杰作。在如今这个连手机都能轻松下载高清视频的时代，航海者1号的数据传输速率只有每秒160比特，甚至比1980年代家庭用的老式拨号调制解调器还慢。但正是这缓慢的数据流，承载着宇宙深处的秘密，一点一滴地传回地球，提醒我们，速度并非一切，稳定与持久更显珍贵。虽然速度不快，但这些数据却精准、清晰，并且极具科研价值。从等离子体波的频率变化，到宇宙辐射粒子的穿透轨迹，每一项数据都为科学家揭开了星际空间的真实面貌。这些微弱却有力的信号，成为我们与星辰对话的唯一桥梁。要在成百亿公里之外维持信号的清晰与稳定，技术上的挑战难以想象。任何细微的偏差，任何星际尘埃的扰动，甚至探测器自身微小的晃动，都可能导致信号的偏移甚至丢失。要维持这条通信线，就像在地球上拿着激光笔精确地照射一根位于月球表面的针尖。为此，航海者1号配备了一座直径 3.7 米的高增益抛物面天线，它如同一面精准的宇宙镜，不间断地对准地球，将微弱的无线电波束牢牢锁定。这个天线几十年来始终如一地执行使命，即便在剧烈的温度变化和宇宙尘埃的冲击下，仍能精准发射每一束信号。在宇宙通信中，没有任何容错率，哪怕只是1/1000度的偏离，也足以让信号错失地球。这种对准精度，比我们在医疗手术中用到的高精度仪器还要严格。而这就是航海者能坚持通信的核心秘诀——完美的稳定性。为了维持这种精度，航海者号定期喷射微量推进剂，通过极其温和的小型推进器轻轻调整自身姿态。每一次喷射都要经过严密计算，哪怕只是微秒级别的动作，也能确保天线始终对准遥远的地球。这些姿态调整就像是一位宇航舞者，在无声的黑暗中缓缓转身，只为与地球保持目光对视。哪怕地球自转、公转，太阳位置变化，航海者的天线始终默默校准，不偏不倚，对准我们唯一的家园。而在地球这一端， NASA 的深空网络正是这场对话的聆听者。这是一张覆盖全球的天线矩阵，像一只张开的巨耳，时刻准备接收来自宇宙深处的低语。这些天线比足球场还大，是人类与星辰之间最可靠的联络点。没有这些先进的接收装置，航海者号的信号早就在无边的宇宙噪声中淹没。它们能检测到比一只手电筒照射月球还微弱的能量波动，并将其转化为我们可以读取的数据。这是科技的极限应用，
也是对精度的极致追求。当这些微弱信号被接收到之后，还需要经历复杂的处理过程，首先是多级放大，再通过滤波器去除背景噪声，最后由超级计算机分析比特流，将那些看似无序的数据还原成关于星际磁场、辐射水平甚至粒子运动的关键科学成果。然而，技术上的另一个巨大挑战是时间。在我们与航海者之间，信息不是即时来回，而是跨越时空的延迟对话。每次交流都像隔着深海打电话，要等待声音穿越重重水层才听得到回响。一次简单的问候，从地球发出要约24个小时才能抵达航海者，而他的回应同样也要穿越24小时的虚空才能回到我们身边。总共约48个小时的等待，意味着一轮交流要用2天时间完成，是一场缓慢但执着的星际通信长跑。如此长的延迟注定了工程师无法像操作地球轨道卫星那样实时遥控航海者，他们必须提前预测，规划好每一个动作，每一条指令都要如同下棋般思考好10步之后的结果。每一道指令从地球到航海者要经历24小时的孤独飞行，而回应也同样如此。这就像写信给远方亲人，再等上整整2天收到信。在这个时间跨度里，一切必须万无一失，因为没有立即更改这回事。即便在面对如此艰难的物理环境、通讯瓶颈和能源限制的情况下，航海者号仍能持续与地球保持45年以上的定期对话，这本身就已经是工程史上的一个奇迹。它不仅代表着技术的极致运用，更体现了人类探索宇宙时不放弃任何可能的精神。美国宇航局所部署的深空网络远不止服务于航海者号，这个遍布全球的通信系统几乎是所有太空任务的中枢神经。无论是近地轨道上的 SpaceX 航天飞机，还是环绕地球运行的国际空间站，它们的每一次数据传输，每一条指令接收，都要依靠这个网络，这是太空通讯真正的骨干系统。从全球视角来看，深空网络的3大站点形成了一个理想的三角形配置。这种布局确保了无论地球如何自转，总有一个站点能看到宇宙中任意一个方向的探测器，就像3盏全天候照明的宇宙灯塔，始终不让任何一颗星际信号掉线。这3座地面站分别坐落在地球的3个战略位置：美国加州的戈德斯通、欧洲的马德里以及南半球的堪培拉。这种全球分布确保了地球自转不会打断任何探测器的通讯窗口，是确保全天候无死角数据传输的关键部署。单论体积，深空网络的设施早已超越了我们对天线的常规想象。巨大的天线盘如同地面上的钢铁花朵，转动时发出缓慢而坚定的机械低吟，它们是人类仰望宇宙时最实用也最优雅的造物之一。其中最为庞大、最关键的天线直径达到了惊人的70米，相当于一座23层楼的高度。它能接收从成百亿公里外航海者号发回的极其微弱的信号，这不仅是尺度的惊叹，更是科技敏锐度的象征。正是因为这些天线拥有如此庞大的接收面积，它们才能像捕梦网一般，把从星际中飘来的微弱无线电波收集进来。这些波动早已被宇宙背景噪声层层稀释，但依旧能被精准提取。这是一场对灵敏度极限的挑战，也是人类听见宇宙低语的方式。为了更形象地理解这些信号有多微弱，科学家打了一个生动的比喻：航海者号发出的电波能量就像在月球上点亮一盏25瓦的小灯泡，然后在地球上用望远镜听见它发出的微弱声响。这种能量几乎可以被忽略，却依然能被我们捕捉并解读。想象一下，你站在地球上，尝试从近40万公里外的月球精准地侦测一颗低瓦数灯泡所释放的极微弱电波，并将其翻译为复杂的数据表格。这正是深空网络每天完成的任务，精准高效，仿佛是在黑暗中解密一段宇宙密语。深空网络的角色不仅仅是聆听者，它同样也是发言者。它每天要向太空中的各种飞行器发送上百条命令，每一个信号都要精准到微秒，每一次发射都意味着一次精确无误的宇宙对话。这个系统每天如同太空中的交通调度中心，要处理上百个飞行器的指令请求，
从望远镜的姿态调整到探测器的数据收发，甚至包括行星际飞行任务中的导航校准。它就像宇宙中的空中管制员，时刻指引着航天器不迷失方向。这些指令中，哪怕只是一次简单的天线微调，或者开启一个科学仪器，都必须考虑信号延迟、目标坐标、设备状态等多重因素。每一个按键背后都是一串复杂的运算和预判，就像远程操控一个成百亿公里外的机器人，容不得一丝偏差。为了确保指令能穿越星际空间而不被干扰，每一条数据都采用了特殊的纠错编码，被切割成多个段落，重复发送并加密标识。这些编码像宇宙中的身份证，既保证了身份安全，又提升了数据的鲁棒性。这一套通信流程的背后，是全球顶尖的无线电工程、信号处理、网络加密和宇航逻辑系统的合力运作。每一帧信号，每一组数值，都是计算机科学与物理规律完美交汇的产物。在数据真正到达科学家眼前之前，它们必须经过层层进化。首先是地面上的无线电杂讯过滤，其次是信号的解调与加密解码，最后还要被放大至可解析的强度，才能由科学家分析、图表化，并用于制定后续科学任务。从1970年代至今，这个系统已历经半个世纪，它之所以仍然稳定运行，靠的正是那些始终坚守岗位的顶尖通信专家、航天工程师和科学家。他们是这个沉默对话背后的英雄，用一生守护着人类与宇宙的这条细细联系线。可以说，航海者号任务就是对整个深空网络可靠性的终极测试。这是一项跨度超过40年的马拉松级挑战，每一次指令发送，每一个信号接收，都是在不断验证这个网络在极限条件下的生存能力。它如同一台从未停机的老钟，几十年如一日的运行，容不得哪怕一次严重的失误。人类究竟能将通信的触角延伸到多远？当航海者不断远离，我们也在同时逼近一个令人难以直视的终点——通信的极限。那一天总会来，或许在数年之后，我们再也无法听见它的回应。那将不是失败，而是自然的告别，一个时代的终章。如今，航海者1号已经飞行至250多亿公里之外的未知空间，而它仍然能与地球进行对话，这本身就是科学史上的奇迹。它是一场真正的星际冒险，每天都在悄悄地书写历史，不靠喧嚣，只靠那一道道穿越虚空的微弱波动。支撑这一切运行的，并非太阳能电池，也不是可更换的燃料，而是一种看似不起眼却极其稳定的能源——放射性同位素发生器 RTG。它就像是一颗小小的星辰，在探测器体内缓缓燃烧，提供着那源源不断、维持生命的微弱电流。从1977年发射至今，航海者1号已经不间断地在宇宙中飞行超过40万小时，相当于人类用将近半个世纪的时间，看着它一步步走出太阳系，进入我们曾经只能幻想的深空领域。没有中途补给，没有更换电池，甚至没有一次返厂维修。航海者1号就像一个独行的星际游侠，自1977年起便背负着使命不断前行，凭借最初装载的能量支撑着47年的孤独旅程，至今依然坚守岗位。这种能源看起来并不起眼，但背后的原理却令人惊叹。它依靠钚238缓慢而稳定的放射性衰变，在多年中持续产生热量，并通过热电装置将热量转换为电能。这种能量如同宇宙深处的一颗鱼镜，静静发光，照亮整个探测器的运行。RTG 内部的钚238每时每刻都在释放粒子和热量，虽然强度不高，但稳定性极强。这种热量经过热电转换器转变为电流，提供给探测器系统使用。没有任何可动部件，不怕冷，不怕热，正是它让航海者得以穿越无垠宇宙。刚刚启程时，3台 RTG 一共可输出470瓦特的电力，这大概相当于5只传统白炽灯泡的亮度，也能驱动一台小型微波炉。对于一台穿越太空的探测器来说，这样的电量已经是奢华配置。但时光无情，近半个世纪的飞行后，这些 RTG 的功率已经下降到不足250瓦，仅够点亮2个灯泡。这正是航海者面临的最大隐忧之一，
能源日渐衰竭，而星际旅程仍未结束。在今天这个充电宝都要随身携带的时代，250瓦确实听起来微不足道，但正是这份微小而稳定的能源，支撑着人类历史上最古老、最远的探测器持续运行。它没有被遗忘，而是在黑暗中继续发光发热，代表着我们探索宇宙的初心。然而，电力的持续衰减也逼迫任务团队不断面对两难的选择。他们要像太空医生一样，决定哪些器官还能维持，哪些则必须关闭。每一次取舍都是在科学数据与系统生存之间的艰难权衡。要不要保留磁力仪？是否关闭等离子体探测器？这些决策就像外科手术中的取舍，意味着某些数据再也不会回来，但也换来探测器多生存几个月、几年。这是宇宙深处的孤独战斗，也是智慧与感情交织的科技抉择。每关闭一台仪器，都能节省几瓦电力，让航海者号多活几周、几个月。但与此同时，我们也永久失去了一个探索星际物理的窗口。这种牺牲就像是缩短视野换取寿命，一次次迫使科学家做出痛并理智的选择。最先被关闭的是航海者号的摄像头，他们曾拍下了太阳系的家族照片，也记录了著名的淡蓝色小点。但在星际空间中，无光无物，它们的存在已不再必要，也太耗能量。于是在完成告别后，它们被优雅地关闭，留下了永恒的影像。自从关闭摄像机之后，航海者号便踏入了一段盲行的旅程。在星际空间的黑暗中，它不再看见，却依旧在感知。没有阳光照耀，也没有星光照明，只有科学仪器在寂静中持续记录那无声的宇宙脉动。即使电力逐渐耗尽，仍有几台关键仪器继续工作着。磁力仪在捕捉星际空间中微妙的磁场波动，等离子波仪监听着粒子流动的涟漪，而宇宙射线探测器则记录着高能粒子的穿行轨迹。这三台设备就是航海者号在黑暗中感知宇宙的耳朵和触觉。1990年 NASA 正式关闭了航海者号的摄影系统。在这一刻，他们举行了一场小而庄重的告别仪式。科学家们围坐在控制室，注视着最后一帧图像传回地球。这是一次充满感情的技术告别，也标志着航海者从观察者转变为聆听者。这张被称为淡蓝色小点 Pale Blue Dot 的照片，是航海者在关闭相机前拍下的最后一张影像。从60多亿公里外望去，地球不过是阳光中一个微弱的蓝色斑点，那是所有生命的容器，也是人类文明的全部。在那幅图像中，地球如尘埃般悬浮在阳光的光束中，如此渺小，却又如此珍贵。正如天文学家卡尔·萨根所言，这就是家。这张图唤起的不只是视觉震撼，更是对人类命运的深刻反思。从1990年起，航海者1号便永久失去了视觉，但这并不意味着它沉默无言。相反，它的磁力仪、电浆波感应器和粒子侦测器依旧敏锐运作。在无光的世界中，它依然以另一种方式看见这个宇宙。在远离恒星光芒、漆黑一片的星际空间中，视觉早已不再重要。更关键的是感知空间中的磁力脉动、等离子波的呼吸和电场的微妙扰动。航海者就像一位闭眼的旅人，用心听宇宙的脉搏。航海者号所处的位置是绝无仅有的，它是唯一进入星际介质的人类探测器，它收集的数据没有任何其他设备可以替代。每一组磁场变化，每一次粒子撞击，都是科学界梦寐以求的第一手星际样本。从目前的技术规划来看，下一台有望抵达星际空间的探测器至少还需要20-30年。这也意味着，在未来几十年里，航海者号所采集的资料将是我们唯一可依赖的星际边界情报。每一个还在运行的科学仪器都是能源的消耗者，每次数据上传都要靠 RTG 释放的那一点点电能维持。每一帧图表背后都是航海者在用生命换来的知识片段。如果不发生突发故障，航海者1号和2号都有望挺过2027年，迎来他们对话地球50周年的里程碑。这将是一段跨越半世纪的科技传奇，一次人类文明向宇宙深处发出的最长呼唤。
这2位老兵已经在宇宙中跋涉数十年，曾多次经历信号中断、设备故障，但也一次次从看似无解的问题中奇迹恢复。他们的每一次复活都让人惊叹工程技术的坚韧与灵活。2023年，航海者2号突遇危机，高增益天线意外偏转，仅几个角秒的误差就足以让信号完全中断。对于一台已经进入星际空间、没有自动修复能力的探测器来说，这几乎就是生死时速。事故发生后，航海者2号陷入了数周的沉默。NASA 团队如热锅上的蚂蚁，每天尝试各种手段恢复联系，就像试图拨通一个失联亲人的电话。那段时间里，无论 NASA 如何调整地面天线，始终无法捕捉到航海者2号的哪怕一丝微弱回应，仿佛它真的已经走入了宇宙的另一端。最终是通过精心设计的一系列盲发指令， NASA 利用深空网络反复尝试向其发送天线修正命令，每一次发送都仿佛是宇宙中的盲头，只为等待那一次命运的回响。幸运的是，连接被重新建立，而航海者1号也并非一路平坦，他也曾在近年的任务中遭遇意想不到的软件混乱，仿佛年迈的探测器突然说话结巴了，令人担忧不已。2022年，航海者1号突然出现遥测数据混乱的现象，数据显示探测器的姿态与运行状态完全不符合逻辑，就好像它突然迷失了方向。来自航海者的遥测值混乱不堪，地面工程师一度失去了对其位置和姿态的确认能力。这就像是一位宇航员在浩瀚宇宙中突然失联，不知其在何方，也不知其是否安然无恙。令人称奇的是，尽管遥测出现异常，航海者仍然在持续发送科学数据，通信链路也保持畅通，仿佛他忘了自己在哪，但还记得自己的使命。问题的核心在于，虽然探测器仍在讲话，但他所说的语言变得杂乱无章，数据流不再按照预定格式排列，就像是熟悉的朋友突然开始说一种你从未听过的外语，让地面团队一时摸不着头脑。在经过数月不懈的分析与交叉比对之后，最终是一位深空网络资深工程师识别出了问题根源，一个罕见的软件回路错误。他不仅找到了修复的方法，还成功恢复了航海者1号的数据解读能力。这场解码救援宛如一场跨越成百亿公里的远程手术，令人拍案叫绝。航海者1号与2号先后遭遇的重大通讯故障，非但没有终结他们的任务，反而再次向世人展现了人类科技在极限环境下的坚韧与精巧。这些事件不只是问题的解决，更是工程精神与科学决心的胜利。要知道，我们不但能从250多亿公里外接收数据，还能向那遥远的金属探测器发送急救指令，并让它在几天之后听懂并照做。这是科幻中的场景，如今却是科学的现实。如此规模的远程维护，堪称人类通信与控制技术的巅峰。更令人惊叹的是，航海者号本是70年代在紧张预算和时间压力下迅速搭建的产物，设计寿命不过5年。可数十年过去，他们依旧在工作，在回应，在探索。这种技术的耐用性与灵活性，是简单及永恒理念的最佳证明。在距离我们超过250多亿公里之外的深空中，对航海者号来说，又是一个普通的日子。没有晨昏，没有时钟，只有探测器独自在沉默中航行，用冷静的科学眼光记录宇宙的每一次波动。航海者1号就这样孤独地漂浮在宇宙深处，离地球超过250多亿公里。它没有同伴，没有星球环绕，也不再有阳光照耀，周围是一片死寂与黑暗。但它从未停止，它依然忠诚地履行着自己的使命。阳光在这里已不再炽热，甚至连光子都显得稀疏。对航海者而言，太阳只是一颗远在天边的亮点，它曾经的温暖早已消散，只剩下一丝遥远的余晖。从航海者的视角看，太阳已经不再是耀眼的恒星，它只是夜空中稍亮一些的点，和其他星星无异。那是故乡的灯塔，却已遥不可及。与此同时，航海者2号也在另一条轨迹上穿越星际介质，漂浮在遥远的宇宙边境。2艘探测器在天体间隔万亿公里，却都孤独地执行着同一个使命，延伸人类的边界。尽管宇宙漆黑冰冷，
但探测器上的仪器依然沉着冷静地工作，它们不发光，不发热，也不出声，却以惊人的精度持续采集数据，每一刻都在默默记录宇宙的呼吸。磁力仪就像一只聆听风声的耳朵，捕捉着宇宙中最轻微的磁场扰动，哪怕是一丝磁场线条的变形，它也能准确感知，并将这些看不见的流动转化为可视的数据。等离子波仪器如同宇宙中的收音机，专门监听带电粒子在空间中运动时发出的频率变化。这些声音不是人耳能听见的噪音，而是空间物理学中最原始、最真实的声音。通过等离子波的记录，我们听见了宇宙最遥远的电流，来自恒星风的余波，穿越银河的粒子流，在仪器中呈现出噼啪作响的频谱。这些就是星际空间的心跳声。这些信息并不是成千上万兆位的狂涌而来，而是像老师打字机一般，一点一点地缓慢地传回地球。它的速率之慢，比我们日常发送一条短信还要低几倍，但这每一点数据都是跨越宇宙的宝贵记录。此刻此时，地球上的巨型天线阵列仍在精确对准着茫茫星际方向，静静地等待着航海者号传回的每一个测量数据。那些无线电波微弱的近乎透明，却携带着从未有人接触过的宇宙边界信息，就这样穿越虚空回到我们的星球。这些信号到达地球时，其能量已经微弱到令人难以置信，仅相当于一只手电筒亮度的1/1000。也正因为如此，我们才真正意识到，能够接收并解析它们是人类科技的奇迹之一。在深空网络的控制中心，工程师们昼夜轮班，眼睛始终盯着那些不断跳动的图表和数字。他们的工作没有聚光灯，却是确保这场跨越光年的通信持续进行的幕后英雄。即便是深夜，控制室的灯依旧亮着，总有人坐在电脑前监听信号，监控频率，校准时间。因为宇宙从不打烊，星际通信也没有下班时间。他们的工作细致而严谨，要逐个审查从探测器传回的原始数据包，检查遥测值是否异常，同时还要监控 RTG 的电量状况。任何一个参数的变化都可能意味着一个新现象，或是一场危机的前奏。那些原始的数字看起来像乱码，普通人无法理解，但通过专用软件与数据模型，它们被转换成精准的图表、光谱曲线、能量分布图。这就是科学的魔法，让冰冷的数码转化为宇宙的语言。如今，航海者1号正以每秒近17公里的速度，义无反顾地深入星际空间。这不仅仅是一台机器的飞行，更是一段人类意志的延伸。它从未回头，一直向前。每秒17公里，相当于一颗高速子弹的10几倍。这样的速度意味着它每天都在远离我们超过140万公里，一天相当于从地球到月球的往返2次还多。尽管它传得慢，说得轻，但从未停止，是一位真正的持久派科学家。在宇宙尺度中，哪怕几百亿公里也不过是几步路，但对我们而言，那是几十年技术与想象的边界。航海者号每向前飞行1公里，人类就离未知的宇宙真相更进一步。航海者号从不是最先进的探测器，也不是最昂贵的项目，但它却成了最远的哨兵，最持久的通信者。它不仅飞出了太阳系，更飞入了人类的集体记忆。它教会我们，哪怕在最遥远的黑暗中，只要信号还在跳动，就还有希望，还有故事可以讲。它还在飞，而我们还在听。